流感病毒又来了，家中常备一个药。最近流感又来势汹汹，很多朋友认为扛一扛就好了，结果不但没扛住，还错过了抗流感病毒药物48小时的黄金时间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应对流感的小药片，因为价格不高，很多药店都不推荐，但我们的医生自己都在用，它就是金莲清热泡腾片。不管是甲流、乙流等流行性感冒，还是上呼吸道感染，又或是风热犯肺引起的咳嗽咳痰、痰黄致黏、咽喉肿痛，只要你出现体温高、口渴、嗓子咽干咽痛，还咳嗽，咳出的痰比较浓稠，经医生辩证为外感风热所致，那你都可以用到它。它就是由白虎汤化材而来，不含激素，药效温和，具有清热解毒、止咳祛痰、利咽生津的功效。需要注意的是，感染流感时不要硬扛，流感可能导致心肌炎、肺炎等并发症，尤其是儿童和老人，预防大于治疗。您记住了吗？